手术善骑士。打鼾是睡眠呼吸中止的症状之一。我们打鼾呢，大概是可以有2种，一种是一般良性的打鼾，那第二种就是真的有进入到睡眠呼吸中止的这个程度，那它差别在哪里呢？主要是良性的打鼾呢，通常是比较规律，它可能会持续的，就一阵一阵的，中间呢比较不会有突然停止或是不规律的这个情形发生。如果是睡眠呼吸中止的话呢，那它可能是比较不规律。那我们良性的打鼾呢，对健康的危害性是比较小的，基本上是没有关系。可是如果是有这个呼吸中止的情形呢，可能就会对身体的各个系统造成一定的危害。那这个其实是需要睡眠专科诊断，而且正确的治疗，那这个才会改善。我们常见的呼吸中止症呢，大概都是所谓的堵塞型的呼吸中止症，那它可以是上呼吸道或者下呼吸道的这个堵塞，所谓上呼吸道阻塞大概就是鼻子、喉咙、口腔这个部分。那这部分呢，如果阻力比较大呢，可能就会有刚刚呼吸不顺的这个情形嘛，那第二种呢，是我们比较下面的呼吸道，这个比较常见的原因可能是肥胖或体重过重，因为你肥胖跟体重过重的这个压力就会升高嘛，那就会也会导致呼吸不顺的这个情形。所以这2种堵塞导致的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那它都会引起我们刚刚说的比较不规律的这个打鼾，甚至在打鼾的几次睡眠中间呢，就有多次的这个终止的这个情形。那当然我们也还有另外一个大类型的所谓的呼吸中止，它是所谓的中枢型呼吸中止，这一种也会见到，可是一般临床是比较没那么常见了。这可能是因为大脑有一些损伤所引起控制呼吸的这个中枢受到影响，不过这一种类型的是比较少见这样子。刚刚我们说呼吸中止症呢，就是这个呼吸不顺，出现这个打鼾，然后出现终止的这个情形嘛，那这个终止呢，会造成这个睡眠些微的这个中断，就是它会稍微醒来一点，慢慢会累积交感神经的刺激，就是说会越来越紧张，那这个呢，第一个睡眠品质变不好，就容易出现这个焦虑、忧郁的这个情形，这是由于我们大脑内的这个神经传导物质出现这个异常所引起的。那第二个呢，你这个长期累积这个交感、焦虑或这些情绪的这些问题呢，这个血管也会容易收缩，血压会升高，血管会收缩，久而久之血管容易硬化。那无论是脑部或者心脏的血管硬化呢，未来这个堵塞发生中风、心肌梗塞的风险也会增加。那我们睡眠呢，其实是跟我们身体多个系统息息相关。我们这个因为睡眠的这个品质不好呢，脑部会释放一些这个发炎的物质，也许它会影响到肝脏、心脏或者是这个脑部，都会造成它长期这个慢性的这个功能越来越差这样子。我们治疗呼吸中止症有几种不同的这个方案。那刚刚我们说呼吸中止症它的原因是因为上呼吸道或是下呼吸道的这个堵塞所造成的嘛。那其中第一个有一些病患呢，他会考虑说就是用一个口腔的这个装置，所谓的止鼾牙套，调整一下它的这个位置，让这个上呼吸道通畅一点。那也有一部分的病患呢，他会选择也许做个小手术，在喉咙呢做一些喉咙扩张的这个小手术。可是上呼吸道毕竟也只是让呼吸更通顺的其中一个方法了。那第二种呢，是我们刚刚说病患呢有一些他是因为肥胖导致这个呼吸中止变得比较严重。那肥胖呢，那一个解决方法呢就是减肥减重，只是这个减重当然也不容易，除了搭配饮食，也要搭配良好的运动跟生活习惯，这个就不容易。那所以就来到我们呼吸中止最重要的治疗之一，其实就是使用这个呼吸器，使用这个正压呼吸器来治疗这样子。听到呼吸器马上就想到我们可能在加护病房有一些病患会使用呼吸器。睡眠使用的正压呼吸它其实不是这样子，它可以把它想象成它就是戴一个密合的这个面罩，把这个氧气呢透过一个正压呢送到这个呼吸道里面去呢，
那刚刚说呼吸中止它可能是上呼吸道的或是下呼吸道阻力比较大嘛，那我们这个正念呼吸器呢，给予它一个压力上的支持之后，就轻柔的把它让它可以通过这个呼吸道那就可以让氧气正确进入到这个我们的呼吸道里面这个就比较不会醒来嘛，因为身体就没有感受到这个缺氧或呼吸不足那久而久之，交感神经的刺激、焦虑、忧郁情绪上的这个累积，血管的收缩的这个压力，对于心脏、肝脏、脑部的这个影响呢，也就会渐渐有这个缓解的这个效果。正念呼吸器其实它的副作用是不多不过呢一开始是需要一些适应的这个过程由于第一个是它需要佩戴一个面罩嘛那当然我们睡眠医学中心呢跟这个也许这个搭配的这个呼吸器厂商呢会协助病患呢找到这个适合的面罩，不过这需要可能需要尝试1-2次，随着你的脸型你的嘴型跟鼻型，也许要大中小挑成一个适合的这个，那你挑到那个适合的size 之前呢，有时候会就是感觉到这个气流比较不顺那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这个机器呢本身呢，我想这个科技是日新月异，持续在进步啦，可是不免呢这个机器在运作过程中还是会有一些机器的运作的这个声音嘛有些病患一开始还是不太适应，所以主要目前我们在推广这个呼吸器，让病患来解决这个呼吸中止症呢，比较常听到的这个状况大概是刚刚那2个。那有一些病患呢，他随着佩戴呼吸器呢，他的这个身体其实有点改善，原本有一些高血压、糖尿病配合医疗治疗呢，跟配合呼吸器的这个佩戴，其实它逐渐会改善。有时候他的确就是第2天精神都一直不好嘛，因为没有戴呼吸器嘛后来戴一段时间，他第2天精神很好，就开始会做运动，有一些余力去做运动，整体的身体的状况渐渐改善，体重也下降了，那这个也有因此就是不需要再佩戴呼吸器的这个型了所以其实佩戴呼吸器之后呢，随着这个身体的状况的变化其实也是有一些病患会后来有机会是停止使用呼吸器的这样子对。一个比较蛮常见的类型是大概就是中年男性啦就是40-50岁的这个男性那可能大部分可能是主管阶级，然后常应酬，体重稍微也随着年纪增加就因此就开始出现这个打呼一查之下原来是因为这个体重因为逐渐增加了造成刚刚这个下呼吸道的这个阻力增加，所以出现这个呼吸中止的这个情形可是呢有许多呢你说要减重，它也是要花时间嘛在这个减重过程中呢，可能也就常常会需要佩戴这个呼吸器否则他等到减重完成了，可能身体也不好了那通常这一类型的这个病患呢通常我们一开始来到我们门诊呢，我们首先会帮他安排一个睡眠检查睡眠检查确定他这个呼吸中止的这个程度然后呢可能也会在睡眠中心呢帮他也试戴呼吸器，并且调节压力之后如果他大概可以接受这个机器呢，我们就会转介适合的这个厂商。那大部分这一类型的这个病患呢，使用了这个呼吸器之后呢大部分就是生活品质又获得蛮多的改善，这个是好几个面向第一个可能是太太本来睡在旁边会被他打鼾声吵到戴这机器之后就比较少抱怨那他自己本身呢，他自己这个睡眠的品质增加也许工作上的表现也会提升。那第三呢，当然是慢慢的这个健检的时候，很多这个身体的这个指数就渐渐的这个改善，所以通常就是正确求诊、正确诊断，并且正确治疗之后，这个病患的这个病况会逐渐改善了那不过我们神经内科门诊呢，也有一些病患呢是因为其他原因来求诊刚刚我们说第一类型的病患，他可能是因为体重增加打呼然后太太叫他来看诊，或者他自己也察觉到自己来看诊，打呼是一个可能性不过我们也有看到一些其他类型的这个病患有一些是学生其实这个体重过重现在也不一定是这个中年人嘛也有可能有一些年轻人他也有可能会体重过重那有一些呢是学生他上课的时候都一直打呼甚至会睡着这个其实是因为呼吸中止导致他这个睡眠品质不佳，所以第2天会有这个睡不好的这情形我们神经内科门诊呢本身也会有一些失眠的病患来看我们那失眠可以是入睡困难，也可以是半夜因为
频繁的醒来，这样子多次的这醒来。当然有一些失眠跟这个半夜频繁醒来呢，是其他原因引起的。不过也的确相当一部分呢，这个失眠跟半夜起来，结果一检查之下发现其实是有个呼吸中止。对，所以这几种类型的这个病患，其实我们睡眠的医学的门诊都蛮常见到的，这样。选择适当的这个呼吸器的过程中呢，其实有几个重要的这个步骤。第一个当然是这个面罩的这个选择。这个面罩选择其实是需要一些耐心啦，因为每个人的这个脸型不一样，这个口鼻的这个距离也不一样，所以通常呢就需要花一些时间选择适当的这个大小，并且呢这个在贴合的过程中也是需要花一些耐心。来找寻正确这个契合度，避免这个漏气，所以这个是蛮需要跟这个睡眠中心跟这个厂商进行比较好的这个互动。对，第二呢是这个机型的这个选择的这个过程中呢，可能也是现在的这个机型的选择也是非常多，有一些是比较小巧的这个机型呢，适合在病患如果常出差、常出国可以带出国去使用。那有一些病患呢，他是就固定就是住在家里，那可能他就会选择一个比较大，可是比较功能比较多的这个机型。那第三个呢，其实这个佩戴这个呼吸器的舒适度呢，也常常受到这个压力就是调压，正确调节压力呢，跟这个湿度的这个影响所以其实这个都是需要花一些时间跟这个睡眠中心还有跟这个提供的这个厂商呢合作呢，才有办法找到正确的这个设定跟正确的这个设备这个选择。有时候呢，病患也会有一些其他的问题比如说搭配这个就容易鼻塞容易喉咙不舒服有时候跟在就诊过程中跟医师讨论这些议题医师也可以给予适当的治疗比如说你在佩戴过程就是很容易鼻塞嘛就可以用一些缓解鼻塞的药物然后喉咙容易干有一些这个让喉咙消炎或者比较不会那么不舒服的这个药物所以其实要正确使用呼吸器也是需要一整个团队这个就是病患跟整个团队很良好的这个配合才会找到这个适合的这个佩戴的这个固定的这个过程这样子。所以我们现在这个睡眠医学的这个检查就在几个不同类型的机构一个当然就是医疗院所如果它有这个PSG 就是这个睡眠中心，可以晚上来睡一个晚上的，这个当然是比较标准的这个检查方法不过呢，我们目前也有一些这个健检中心呢，跟一些其他的这个服务中心呢，它有所谓的这个居家的这个睡眠的这个检测那这个也是提供民众另外一种选项那当然是这个睡眠中心所提供的这个检测可能是比较标准不过居家可以初步让你了解你这个睡眠呼吸中止严重的这个程度那如果后续有需要呢使用呼吸器或者是需要再进一步调整，其实也可以再去这个做完整的这个睡眠检查。常常一开始病患有这个打鼾的情形要求诊都会有时候会有些心理的这个障碍医师呢其实会依照你的这个状况推荐你尝试不同的这个治疗选项那其实目前刚刚说我们睡眠呢其实有多种不同的这个治疗选项可以选择嘛。那其实受过这个我们专科医师训练的这个医师呢，其实都是会选择你适合的这个装置来使用。所以我是鼓励各位病患就是有这个打呼或者有这个睡眠障碍呢，应该是尽速求诊因为你等越久，可能你的这个健康在这段时间内其实就会稍微有些变差嘛你早一点求诊不仅你自己睡眠的品质可以得到提升呢，对后续的健康也是有好处的这样子。